哦，对。怎么说不定啊？因为他电视，他希望有个底部。哦。要拍那个什么？就拍他输出啊。背景对啊。他们那时候我去的时候很紧张，他想说该怎么办，他没有人带，不知道你拍这个。我说对，好像很难看。哎呦，小马，这个像吗？都可以啊，你要接网络啊。我操。手机可以分享。对啊。看这是那个啊。那个修理，今天这3700多块的超标相机，它驱动的那什么按钮那个马达坏掉了。有，我昨天听你讲，那你不是那个也很少用？好用啊。应该是那时候基本还蛮有用的。是第一次借出去哦？啊，第一次借哦？没有啊，第一次这个客人是第一次合作的哦。太，不对，是看我们后续的那一块而已啊。嗯。你下次接那个阿老，你用那个卷轴的啊，不是比较容易吗？哦。用这个，用这个，你收不麻烦。你的水有没有倒？除湿机的水？有，那边倒啊，这边倒，然后我把它倒。好，是比较早的啊，限量的啊，我有白的有两台啊，银的也有啊，黑的也有啊。对啊，你是第一版的，后来变得比较小，是比较好看。对啊，对啊，我留的是之前那个谁，那东西会不会有关系？没关系啊，没关系。你现在是转到 PS3 去吗？转到电脑。转到电脑，不是转到 PS3。啊，等下再跟你聊。没关系，你忙啊。嗯。不会收音没有关系吧？没事没事。所以是影像截取吗？嗯。因为之前他们常会借拍片的，常会借白的。他们拍广告。我从来没有通过白的。有啦，还有黑的、灰的、银色的。你吃了、欸？吃了吃了。